都没吃。快再摇哦，热。我以为你要扁我，全身都淋湿了。对，变所有人身。是吗？杀气很重。我也哦。肯定要扶着他走的，那就是。我就是好 ，OK， 来，我们来一个。新娘炮。他们回家，然后去。然后进入，等一下，我会让这边先十秒，是不是才会进来？你一个人，对不对？范伟德被公司重用，你们永远都不了解我这失败者的心理。还好我们是夏天拍，夏天拍淋雨很凉快，现在好热。OK 的。长大要面对的残酷，面对的是比前残酷很多。不要随便你啊，不管愿不愿意，真的很大。随便你。你迟早要学习面对他们。就不要了。好啦，看来你是非走不可。我又不是现在要走。啊，我就真的很舍不得呢。应该打起来。对。啊，我就真的很舍不得呢。我这样动，然后他可以。要放弃他。啊？要放弃他？可以啊 ，OK。我到最后还是会得到。你要丢那个？没有，我就刚才问你们去哪里玩，我就直接讲了，是逼着你们飞去。我现在拍，我想讲台南可以在宜兰拍掉，我想我讲澎湖，我想就不得不去澎湖拍掉。哎，这趟你们去小琉球玩好不好玩呢？这趟你们去蓝屿玩，你看吗 ？Everybody 他们都可以去蓝屿玩。淋巴很多哎，这边像这里很多，对这里。让它通啊，它是阻塞会造成有变肿瘤嘛，肿瘤会变 cancer 这样。我这句我出大条，搞你们你们什么事？咱主要是钓瓜人。天哥，现在第二关。是吗？我来。再见喽。啊、你自前个对吗？看你要忠心啊！原来你也在外面讨价，那叫我也不用难过了。气量高哦，气量高。我妈会跑是应该。对，对的，上次来不及，好，谢谢。没想到这么快要走，以后不管你有什么事情，记得通知我，我一定会到，我会帮你。小事也不用客气。回家。哎，你故意要刺激他的。所以，像你回来台南这段时间，我帮了很多哈，很有困难啊。OK， 你帮像你一家人，你等于是在帮我了，我应该好好照顾，谢谢你。算了，干掉吧。来搞，好啦，走吧。啊，赶，你们赶快睡觉，走，得到我带你回去。来，你想打我吗？我们在家里，你们吃水果。爸爸跟哥哥都很贱。你对江林做了什么？对他伤害有多深？你自己现在可以清楚。好了，不要了。趁这机会介入我家里，你搞清楚，叫你陷害什么人？做错事情不能去了，你这样子让我哥哥更配不上你。你说什么？可悲啊！使用暴力，恼羞成怒。为什么不花点时间陪陪自己女朋友？是。什么时候那么变得那么扭扭捏捏？如果你大方的承认你还爱这样，我还比较瞧得起。瑞，做错事情就无理取闹，这样子会让我觉得你更配不上。
你说什么？你以为我不懂你下山？强吻。啵啵啵，不要用舌头哦，我们等一下用啵啵啵。啵啵啵，强吻。什么叫啵啵啵？就不要用舌头。跟他解释。就啵啵啵就好了。那直接先把吹到墙上。我吻他。做人心虚，使用暴力，可以啊。学瑞瑞那一讲话，做人先去使用暴力，多可悲啊！你说什么？哦，不是，我说是超弱的，这一招就是已经完了。这个朋友，你这些事情不会去，你这样子让我退去，不要吵了，说什么？老师又承诺了，作者心虚了。嗯？你为什么亲他？臭阿西！你为什么亲他？当然是我啦。为什么亲他？哈哈。剧本是剧本是他在地上让你去。因为他一直，真的我没办法，另类的一只，他不是一只，一只掉，长短鞋，一只掉，哪一只啊？从那边开始接，然后现在哪里打了哪一个一只打掉？然后妈妈这时候掉出来了，妈妈，阿力奇的，好，我们妈妈打开窗户，好，我们停一下那个，确定吗？没有了，笑出来，等一下。我就不要打了，然后我就自己默默退，因为我好怕被打。那我来打死他，打推我啊！对，你帮我撞死他，撞死他！我要跳象牙，我要跳象牙。哎，你跟到，我这一样，因为今天录。不会想走吗？不动不行，那我们先让。现在只要。不要。安尼拍地，安尼师傅两个姑阿囝，他很有担当。我操！你是哪那个打他的时候？不要打了，快跑这边，快！好，别走！痛死了！这个人必当家哟！快闪！可不可以啊？不要打了，俊杰，来来来，痛死！来，你看下面，你看，那么痛啊！那得神经哟，啊！我是讲机关细节，身躯外面必当着。刚刚你讲怕了天公嘞，你们神经病啊！两个大男孩，我个头锤面正，要上班多加油，已经差着人啦！笑。哈哈哈哈哈哈！看你笑得很开心。没有笑出来，我一直在忍。妈妈太厉害了。哎，我没有在笑嘞。你嘴角刚刚有鼻子呀？哈哈哈哈哈！我真的没有笑，我发誓。你误会我，你误会我女儿了。好气哦。这种情况下，我不想就哭了。你看麦，离婚的离啦，离婚的离婚啦，阮家人衰，嫁到恁这个家庭，恶大家，苦毒大家，哈，妈，不要吵了啦。好吧，好吧，好吧，我来炸，你唔炸，我来炸，你炸，我一切都输。然后你要多，你要推上去的话，你要打住他。好，打住他，大概俊杰。是咧创啥？我够无路用嘞，还听啦？加进来，不聊爆嘴。你后生无路用，你搁知？我你刚才紧张，我恁做嘛？恁破嘴。破嘴是破水是不是？哎，破水。不好意思，我们来这里无理取闹。什么无理取闹？我在跟你争口气，争口气，你知道吗？阿哥在喘气咧，争什么口气？你搞清楚一点呐！今仔日不是讲恁老生出家受委屈啦？我嫂子遮尼哦。别别，查某啦！我问你啦，这个老幺嘛，相信你知无？哎，你现在讲什么笑话啊？那金孙是我的呢，我的金孙呢，我袂比伊较艰苦。对哦。伊吼怀孕的时阵，我王家够对不起，够对不起啦。对哦，我知影你对伊才好诶，但是你是有目的诶，你会对伊好是因为阮早嫁巴肚来碰到有恁后生种，对无？阮早嫁一个老天娘，你着毙命啊！你那变数赶紧你搁现实，你再讲个笑话。好了，不要再讲了啦，走了。我新妇就是爱等你啊，无你先走。妈，我的遗憾，妈走了。妈走，你讲我家，你干嘛呀？你想投降？那不差了。有喊的直接走好了。妈，家人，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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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世间情，风水世家。
所以那个，我家是老家啊，老家袂艰苦哟。你这讲什么笑话啦？那是我的金孙嘞，我金孙无去，我袂艰苦哟。啊，对啦。伊怀孕的时阵，我讲讲哦，对不起。是啊，啊，对，真好啊，我知呀、啊。你偏心嘛？我偏心啥？不要再讲了，够了。叫你爸都来，我恁好生讲嘛。我来就是来闹僵了，你就买嘛。我离婚你离啊！你将来这么当离婚的离婚哪里干了？不要再讲。整段里面我只听得到这一句，趴睡。